Hi guys, I'm Chen. I'm here in Shanghai just a few days before the 22nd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officially kicks off. I'm going to talk to some volunteers who work behind the scene because I'm thinking, is it really hard to organize one of the world's largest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s? So we're going to see a very special volunteer. He is the only one who has the power to decide where and when you can see your favorite films.我叫王家燕，王名次燕老王。一般是在上影节是做哪些工作？我主要是做二十多年来就是，我可以这么说吧，从第一届上海国际电影节一直到现在，我是为数不多的参与者了，不止二十年了。那您可以给我解释一下，就这些表格吗？这些表格是参加这一节的影院。多少家影院一共？四十七家影院。四十七家。我的任务就是要把所有的影片往里填，就把这都填完你的任务就完成了。填完还要填好。把这些所有的电影都排完，大概需要多长时间？半个月。半个月这么快？半个月还快啊？半个月。半个月我每天工作多少小时知道吗？早上6点钟来，晚上10点钟走，有连续这样工作。连续半个月。因为你没有这个时间的积累，你排不出这些片子。我看到这第一场，你看8点就很少，因为大家一般不愿意起得这么早。但是我们有些影片排的就是比较短的，我们就排在8点半。而且一开映秒杀票就没了。<笑>对，现在是非常难抢票了。这是60多个屏幕，500多部电影，就有王老师一个人，加上他徒弟，在半个月内全部排好你的电影是什么时间、什么场次、什么影院，这些都是由王老师来决定的。你看啊，他的日本片，他的美国片，他的欧洲片，你要把每个影院的比例要比较均衡。就是说，他如果是印度片多了，我给他拉了2部；他如果没有泰国片，我给他加1部；他欧洲片、意大利片多了，法国片少了，德国片多了，英国片少了，这全要考虑。我从来不知道，就是影院安排这电影还要有这个的考虑。弄完之后是第二稿再拍。电影的类型、电影的国家，然后电影放映的技术需求，所以我们这些都是可以展现在这里的。我排片的时候就是这样子的，对，你就仔细才能把这事情做好。对，责任。我说对，责任是就是对观众和影迷的负责嘛，对吧？对，电影都来了，你没排好，这个说不过去。这些全部都是这边的。一般一年会交多少个志愿者？我们这个小严是负责拷贝的。负责拷贝的。他故事也很多的。负责拷贝的人。跟着他。袁启老师是负责电影节所有500部电影都由他一个人来进行拷贝。哎，袁启老师，你别跑了，我给你采访。他现在我先上传。他现在比较，因为非常紧。被拒绝了。袁启老师是这次电影节500多部电影，他由他一个人负责拷贝。他刚刚拒绝了我的采访，因为他现在已经忙到整个人都要爆炸了。用你的方式形容一下，就是在电影节之前你们有多忙？可以。就是连话都没有时间讲一下。哦，就刚刚直接拒绝我那种。差不多吧，就类似于这种。那你们每天工作多久？不取决于我们，取决于国外的人。哦，所以是24小时连轴转。对，我们要做到他们睡觉为止。伊朗这个国家，它的网速也非常慢。就我等他一个东西，可以等2周到3周的时间，就是从网上，对，花3周的时间把一部电影传过来，是他花3周的时间上传。哦，感谢，因为我知道你特别忙。哦，没事没事，谢谢，再见。So here is a conference room. They're giving a training session to volunteers who is going to screen the subtitles in screening. It's quite quiet here.They are screening a Japanese film on the screen. And the button, that is the Chinese subtitle. So basically, they need to know
Japanese. We will interview the teacher right after the session is done. 你们今年大概招了多少个成员？300个。300个，所以每一个都要这样一个一个的上来。对对对，一个一个培训一个。需要知道这个电影的语言吗？还是说？那肯定要的，因为你要提前看片的呀。那如果是比如说埃及电影？埃及电影的话，它如果说是小语种，对吧？那影片的下面一般来说都会有英文字幕，字幕所以那就英文字幕就是给他们的提醒。哦，这样子。对。如果那你们选字幕员有什么要求或者条件吗？一个就是基本上就三个条件嘛，一个是有责任心，有耐心，第三个就是语言水平能力要稍微好一点。So now we are here in the Minhang district, which is a little bit far from the city center. It took me an hour to be here because at the end of last interview, they're saying, oh, we still have one more important member of the volunteers and you have to see him, but he never ever works in the office. So that's why we are here now and we are going to see him and find out why is it.哎，你好，请问是张可平老师吗？哎，对，哎，你好。哎，可平老师你好，联系你很久了。我是从2007年开始翻译的，也就是第十届上海国际电影节的时候开始翻译的。现在2019年，12年参加了13届，上海国际电影节的翻译工作。今年电影节您翻了什么电影？我今年翻了部写。这个叫地平线。地平线是哪一国的？格鲁吉亚。格鲁吉亚。哦，您是根据那个英文的。对。英文的那个字幕来翻的。对。这部片子比较简单。简单。但是它还是讲到了一些生死、人生与人死的问题。有许多人很健康，他就没想到死亡离我们近了。我们应该怎么去生活？到了这个年纪。人生不要去过多的计较，人生应该珍惜每一天活着。所以我养鸟，这鸟昨天买来的，昨天买的乌龟，昨天买的，是因为翻译了这部电影，对的对的，就是看了这部电影之后，对的，我能力小，我就做点小事，做点小事，认认真真的去做，这一生也没白活。Movie copies will be sent to theaters over the city, and I'm now at the Shanghai Film Arts Center to buy my first film ticket. So these are my tickets. I hope you too enjoy the film festival. I will be covering the event in the next 2 weeks. Stay tuned with us, and bye bye.